嗨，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 IOH Talk。首先，我们要来感谢陈总经理为我们带来的一句话：年轻是一种心境，而不是实际的年龄。当你失去探索、逐梦的热忱时，你就失去成为年轻人的本钱。那首先，我会先简单的介绍自己，再来是我的学校、科系。和我认为读商业设计系会面临到的一些挑战，和我的经验分享，最后是我的一些回馈。那我是曾鱼龙，谐音就像是由两个动物的名称所组成，就如 PTT 所示，水里游的鱼和天上飞的龙。那其实这谐音的典故源自于我的一个幼稚园的好朋友，他跟他父亲提到了我，那他一听到了我的名字就说，哈，真的鱼跟龙？那我觉得这反应实在太有趣，太可爱了，因此我在之后跟别人介绍自己的时候都会沿用这样子的昵称。这是我的海报。那我从小就生长在桃园，那一路求学的过程到了大学也是在桃园，目前人生一大半辈子就是桃园这个地区，所以对桃园来说是非常的熟悉。那这是桃园市区最热闹的一个十字路口，那只是照片上那时候还没有，就是人车比较稀少的时候。它就像是醋逼 gay 表一样般，就是蛮近的。那就是看过它夜晚里人称稀少、灯光昏暗的时候呢，也早晨经过的时候也闻过它前晚遗留下来的臭恶。我选设计的原因非常简单，因为从小对美术这一方面都还蛮有兴趣的，也蛮擅长。到了高中以后，就发现，就是不太喜欢考试，因此就是那时候选志愿的时候，就都看准影像和设计这部分。那另一方面也是蛮喜欢，就是美的事物，因此就是上了，这样只考上了商业设计系。我就读明传大学，那我的校区是在桃园校区，这是我们校门口的情景。那很少人知道我们学校有五个校区，大部分的人只知道桃园和台北。比较特别的还有金门校区。那金门主要是以观光学院和传播学院为主。那我们桃园的话是在龟山，龟山就在桃园区的隔壁。骑车到桃园市区的话，大概只要10分钟左右的路程。台北的话就在士林那边。那美国的话也是比较特别的部分，我们毕业以后呢会有两种毕业证书，一种是中文版，一种是英文版。那我们整个校地其实就像是一个椭圆形的圆环，就是在一个斜坡上的地区，冬天的时候就是因为在斜坡上，所以比平地还要冷一些。就像在一个有点像山又不太像山的一个校地。哦，这是我们的校园地图，最上方的话也是我们斜坡的最高点。
那下方的话正门口的地方也是就是我们的最低点。那其实在最高点我们综合大楼的顶楼上面上方可以看得到，就是可能看到莺歌和桃园的夜景，就可以知道我们真的是在就是有一定高度的地区。所以如果你真的很怕爬坡的话，在我们学校就会变得非常辛苦。那其实大一进来的时候很多人会很觉得爬坡很累啊，但之后你就会慢慢的习惯，就会觉得诶，体力感觉有变好。虽然我生长在桃园，但我认为桃园并不是一个非常有特色的城市，它不像台北或是台中、高雄、台南的市区，它有他们代表性的就是玩乐的地方或者是观光特色景点。像高雄的话就有爱河啊，台中就有晴美。那变得说很多人问我桃园到底哪里可以有好玩的地方，或者是你下课只是想要去个市区可能偷闲或是娱乐一下，那就是桃园就变得比较少有这样子的环境。那我会比较就是比较推荐的话，你可能就会跑比较远，或可能是山上海边和一些观光景点。那这是桃园少数我觉得可能还蛮有特色的一些商店或是店面、咖啡厅和观音的一些风景区也都还蛮不错的，还有永安渔港可以在那边看藻礁、吃海产，也可以看到夕阳，或者是大溪海的一些观光景点。那往山上跑的话就像是拉拉山或是虎头山环保公园这一类。我们学校因为金门有金门校区的关系，所以外籍生算是蛮多的，还有一些马来西亚、马来西亚、新加坡和还有少数的一些韩国、日本呢，都会就是在我们学校都常看得到。那我们班的话有四五个陆生加上六七个马来西亚，就如果是系选修的话，你就可以看到更多的侨生。那你可以跟他们多多交流，你就会发现一些还蛮有趣的事情。比如说你们可以一起交换学一些广东话，或是教他们打注音符号，那或是一些他们在地的用语，我们不知道，然后他们也不知道我们有一些特殊的用语，彼此就会觉得还蛮有趣的。那我就读的是商业设计系，那一开始有些人听到我的科系会很惊讶说你学商业又学设计这么厉害吗？这样怎么顾得了课业啊？然后也有人就是要求我给他一些商学管理的一些建议，但其实根本就是不会。那我听到的时候非常的惊讶，就是我们的科系原来会被别人误导成这样子的解读。那其实就像我们科系就像是别的学校的视觉传达设计系，那就是以商业为主的导向所学的设计，不至于会饿死。很多人也问过我一些对于设计系上的一些迷思，上设计系一直在画画吗？比起画画，我们更常用到的是电脑。那画画只是一种基本功，你必须要，当然是你必须要学会的一项能力。那大一的时候我们会有素描课，
那一阵子的话，真的会花比较大量的时间去练习你的绘画技法。高中没受过绘画训练怎么办？我觉得这点不需要太担心。像我们班有三分之一的技职，三分之二是普通高中所升上来，那大部分的人都没有学过这方面，就是受过这方面的训练。像我也是普通高中升上，然后也事前也没有去过画室，没有受过正规的绘画训练。因此就是一进去，你必须要就是非常努力的去，就是打好你的绘画基础的基本底子。那你只要打好的话，对你未来之后往后的课程都非常的有帮助。一定要很会绘画才能读设计吗？你不一定要非常的会画画，但是因为毕竟是平面设计系为主，所以你还是要有一定程度的绘画能力。当然，你会越多的绘画技法，你的能力越好，你向外开发的可能性越高。你可以突破更多的框架，就是向外，你的绘画技术越好，当然就是越吃香。那很多人也常把商社和广告这两种混为一谈，甚至认为，商社不就是广告，广告不就是商社？但其实这两种是不一样的领域，广告是属于传播学院，商社属于设计学院。那广告比较注重的是一个 branding，如何去企划一个案子，如何去推广一个活动，还有去建立一个品牌。那商社的话，我们会教一些品牌，还有广告、影像处理这一类，但我们更注重的是视觉传达，平面传达为主这一块，就是你要如何运用图文整合的处理去凸显你要的资讯，如何就是在现有的都是文字和图的一堆资讯爆炸的时代里，你要如何让你的一个视觉画面更有设计感，可能更有美感，让在众多的资讯里更显得突出，然后解决易读性不易读性这一类的问题。那美术是属于艺术的领域，商社属于设计的领域，那彼此之间当然有一些关联性。那美术是比较初试，商社比较入世。入世代表说你必须就是了解现在的产业概况，必须现在的可能社经时事，然后要赶。就是了解现代的社会潮流，你可以为正义而设计，也可以为政治一些抹黑或是不满而设计，可以为任何你在乎的事情，你所想要表达的，用设计去呈现，然后去帮助别人解决问题，或是就是任何只要你想得到的都可以。一个非常入世的设计。那美术的话，它就是艺术这一块，就是比较主观的呈现出内心的感受，它不需要去太在意外界的批评、声浪、抨击，你只要把你内心真实的感受所呈现出来，在你的作品上面。就是一种非常主观的内心表达的呈现方式。
那我们设计系到底在学什么呢？除了画画以外，我们还有一些包装，比如说市面上看到一些文创商品，都是我们会接触到的领域，还有影像，微电影或是传播那类的影像，或是有可能是电影，还有多媒体的话是指网站，还有互动，人体和一些 3D 现代结合的一些互动，都是我们会接触到的范围。这是我们的设计学院的大楼。那我蛮喜欢我们设计学院，因为它中间是镂空的状态，不至于太封闭的一栋建筑。1楼可以看到2楼，2楼可以看到3楼，那3楼也可以看到4楼。然后呢，顶楼是处于半透天的状态，一个还蛮有趣的空间。中间的楼梯会少数互相穿插。我们设计学院有5大系，有建筑、品设，那品设就像是其他学校的工业设计系。那我们还有我们商社，还有树莓，还有都市规划与防灾学系，简称都防。那这个比较特别，它很像是在辅助建筑系，那他们两个系就是在隔壁这样。这是我们设计学院1楼的大厅，这块空地其实对我们来说非常的重要。不管是办展、任何科系，树莓、品社、海青班、研究所，大一到大四都有可能在期中、期末抢这一块空地，所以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那，比如商社之夜，或者是二手市集拍卖的时候，就是跳蚤市场拍卖也会用到这一块空地，就是非常宽敞和高挑。这是我们学校唯一一间，就是稍微可以让我们设计系学生去印作品的一间印刷店。那这就是一间比较小型的，到了期中、期末的话是，排队的人潮非常恐怖，都是排到楼梯上，常常印个作品就要等个十几分钟，甚至可能看前面的人列印的情况，可能有可能到20分钟。那外系的人也会到这边印，可能有些人会去印报告，或是印大型的作品。那我比较建议的话，是在校外影印。那校外有很多家影印店，你可以去比较，他们的纸材比学校的多，种类，还有色彩浓度或许也会比较好。那也不需要在这边就是等这么的久。这是我们学校5楼和顶楼的概况，左边是我们设计学院顶楼的样子。那focus 名藏 focus 藏在这边，取这边的景色去拍照。右边的话是建筑系与都房系的空间，那其实可以看到，就是整个空间的话，它是有点像半透天的形式，就是还蛮有趣的。我们系上的资源，每年会办个7、8场，有可能更多，就是一学期可能办个3、4场，或是更多的讲座。那会请设计公司、广告公司来为我们介绍他们社会产业的概况。那途中的话就是澳美。
公司请，不好意思，是麦肯公司的艺术总监来为我们，就是讲解该公司的一些就是提案作品，然后也会跟我们介绍他自己有创立一套叫做狗屁心法，然后会跟我们分享如何在就是可能灵感枯竭啊，或是非常会带给我们非常很多有用的设计方法，还有给我们不同的思维。然后我们设计学院就是每一层楼都有像这样子的艺廊，可以会展览一些作品，可能是老师的，也有可能是学生的，就是可以不定期的展览，然后让我们去观摩。那摄影棚也是个比较特别的部分，那里面有两个棚子，很多每个科系都可以借阅，你也可以单独去借阅。那也因为只有两个，所以常常需要排队。那暗房的部分可以让你也可以去借阅，让你去冲洗照片的一个空间。那有人问说，设计系不就是常进工厂吗？不过我们商业设计系是以平面为主，所以不太需要进工厂。工厂主要是给工业设计系和品设所进去。那我们学校有工厂，如果我们需要用到的话，也可以去和品设系去借阅。像毕业制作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做一些包装，又或者是塑胶，需要用到塑胶去就是建模的一些东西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就是用到这个地方。我们的系必修有62学分，校定必修28学分，那毕业学分总共128学分，不多不少，其实就差不多刚刚好。那这是我们的系必修，可能会觉得说，一年的课比一年少，那这样是不是一年比一年轻松呢？其实是一年比一年还要累。就比如说大三的话，看有三个必修，但其实我们还是有很多选修可以选择。那像大一，一堂课的作业，一份作业，你可能一天以内就可以完成。但是到了大三以后，它是变成比较像一个 team 的组作业，那你可能会需要几个礼拜，甚至是一两个月的时间都有可能。它是从不断的讨论、制作和老师讨论，那在先提案，可能是在补提案，在制作，在讨论，然后经过不断的修改，最后前前后后过程还蛮长的，所以就是会一年比一年的课业更重。我们校定必修主要是这四大类，那国文的话是只有大一选归强制要修，那体育的话是大一大二的话强制要修，大三的话你只要在大二有通过他的一项体能检验的标准，那你就可以免修。我们大一大二的课程主要是让我们基础打底，大一的话比较偏重于绘画技法上面，比如说素描。到大二的话也会有更其他像水墨画、水彩，然后插画等的。插画是大三的
一些就是绘画技法上面让你修，但是我们他更注重的是软体操作类，比如说 Illustrator、InDesign、Flash 这些。设计素描，对，就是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打基础的课程。那从一个杯子到一件纸鹤、宝特瓶、文具，那到最后你会了这些具体的绘画，你就可以开始拼凑一些比较抽象的，结合抽象的部分融入在你的绘画技法。那技职一进来的时候会比较轻松，因为他们这些其实高中的时候就教过了，那没有之前没有学过的话，就必须在这一个时间之内你必须慢慢的去磨练。那如果你这学得好，那之后就会比较轻松，因为以你每个往后的作品都会需要这些靠素描所建构的能力去打底，去打草图。那电辅商社就是教我们 Illustrator。这个是基础摄影。那基础摄影的话，我们会是我们的系主任所教学。这一门课不会教你数位摄影，他教你的是利用底片机，还有一些特殊的摄影技法。然后像图中的是蓝晒，轻版蓝晒，就会让你的去玩。那像这种需要就是可能计算时间，然后泡药水的过程，你可能没有那么准确，然后无法就是达到可能你理想中那么清楚的状态，但有可能残缺就是一种美，还蛮有趣的。那电辅商社的话，就像刚刚讲的是 Illustrator， 那这门课的话主要就是教我们用 Illustrator 制作任何作品。Illustrator 对于平面设计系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软体，因为任何的很多图像，几乎九成以上的图像都需要 AI 去拉。那左边的话是当初老师让我们每个人抽一项木下的画作去练习临摹他的画，我刚好就是抽到木下最有名的黄道十二宫。那这本被他们称为是王牌的意思，因为这幅画就是它比较多图像，比较复杂，然后我们必须就是用去一笔一画真的去拉出来。那可能会想说干嘛要去做一模一样的画作，有什么意义？但其实就只是要让我们去练习怎么去拉，怎么如何利用网格，让我们更熟悉 Illustrator 里面的工具还有使用，那你的就是拉线的功力就会提升。那之后的话，我们会教一些比如说用 InDesign 做电子书，或者是之后 Illustrator 教你要如何制作角色。那像右边那个是我们之前规定用六都程式所制作的角色，这个角色是高雄市，图中他身上穿的是85大楼，那头上是旗山香蕉，手上拿的是美浓纸伞，就是要利用六个城市里面的特色代表文物去结合在公仔上人的身上。
那设计绘画这门课程主要是让我们学习，就是运用不同的媒材去表现各种不同的绘画技法。我们会教浮水印，或者是用广告颜料，然后利用比如塑胶袋、海绵，各种你想要到的东西，然后去破坏它广告颜料的纹路，最后等它干掉，就可以制作出不一样的效果。那其实这是非常手工的一项课程，不太需要用到电脑，但是你等到你完成之后，也可以扫描进电脑与数位结合，就是变成说是数位无法做出来的东西，比较不容易被取代。那这就是版画，也是设计绘画的一项作业。那我们大二有一个选修的水墨画，是梁丹峰老师所教授，他被我们称为国宝级的人物，因为他算是台湾还蛮有名的水墨画家。那早年的时候有到欧洲那边和就是和那边的在地人去交流，所以他是一个受过洋画的台湾水墨画大师。那他讲究的是你每一笔的水墨都可以看出你的喜怒哀乐，甚至是你在想什么，非常的非常厉害。那这张图的照片是因为那时候有我们的瑞士姐妹校，那瑞士的七个学生来我们这边交换，那他们会来这边都是非常的着迷于亚洲的文化，所以他们来就是特地观摩了我们的水墨画课程。编排设计算是大二的一个非常重的必修，那从名片设计到你的菜造一个菜单，到书面编辑，到目录，那到我们的杂志编辑，其实你会觉得说，为什么不就是图跟文在那边移来移去，为什么要搞这么久呢？其实这一门课就是连一公分那种微小差距都会在意，如何去在传统的图文编辑里面制造出更多的不一样的巧思，不一样的框架，让画面有更多样的呈现性。所以非常的就是已经是平面化的东西，你能修改的部分其实有限，所以算是一个非常有挑战性的课程。那我们那时候有做，每个人会做一个杂志的就是作业，那我做的主题是 Big Art， 顾名思义就是大艺术力。那我会做这个原因是，主要就是在讲一些街头的公共艺术，或是公共绘画，那种在或是街头涂鸦等，这些在合法的地区里所创作。我觉得这些公共艺术非常的需要受到保护，因为这些是不分阶级，你不需要去买门票就可以最能够直接欣赏的一项艺术作品，非常的平民化与能够让人亲近。那里面那一页呢，就是我们会去上网搜寻收集相关的资料，然后也是做一个编排，最后完成模拟成一本
属于自己的杂志。到了大三比较偏向于整合应用，只要你大一大二的基础打得好，那你大三就是就不会太需要去烦恼这些非常基础的操作上的问题。那如果你那些软体或是绘画技法不够熟练，不够的运用的不够灵活的话，那大三的时候你就这些整合运用就会变得非常辛苦，因为不会再教你这些非常基本的东西，你就必须花更多的时间额外再去学习。这些是别体系，是我们大三选修一项非常算是蛮重的一项课程。那它主要是介绍企业的 CIS。那最后的话，我们会设计属于自己的企业识别体系。我们会画20个图样，然后代表你自己，但是最后可能不断修正、重画、修正、讨论、重画。然后最后只选一个图样，然后名字，英文名字、中文名字也是。一开始你会先做出很多种版本，之后选了几样比较 OK 的，再进行修改，然后完成最后的制作。广告创意是我们少数里面的一个，拍摄广告还有影片的课程。那他会告诉，就是教你从10秒钟的简单的广告到4-5分钟的微电影，你要如何的去呈现这些就是广告上面的架构。那在这门课程学到最重要的大概就是团队合作，你会发现说有些人很适合掌镜，有些人很适合编剧，有些人会负责去找寻演员，有些人适合当组长调试内部的沟通与整合。那因为这门课就是类似一个小剧组，所以其实会训练到你们很多的沟通，还有就是内部整合运作的一项团体作业。大四的时候会教你毕业，一整学年都是在做毕业制作。那毕业制作通常就是从升大四前的暑假开始进行讨论到最后，你会觉得在这时间必须跑工厂、跑店家，甚至你要去实地调查。如果你调查的是金门，那你就可能还要上网收集金门资料，甚至你们一整个 team 必须去金门去旅游、去实地访查，然后采访。那我们主要会分成这四大类别，但其实历届学长姐最多的大部分都是平面设计组和包装设计。这是学长姐之前在新一代展的，就是毕业制作的样貌。那从这个展场都是整个大四要一起进行的一项作业。除了系上专业科目以外，我们学校难得的一门理论课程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是公民与多元社会，它是傅习成教授所开的一门通识。那里面就是讲到各种文化，从以前到现代，还有不同地区、不同国家彼此之间的文化差异，
课程中让我蛮印象深刻的还有社会麦当劳化这一套理论，他是说就是在全球化的影响下，麦当劳已经深入到全球，大家都知道这一项企业。那麦当劳的经营管理模式深入到已经渗透到很多的企业与地方，比如说麦当劳的效率性，但其实它并没有到非常的很有效率。素食业者大家要去排队去买东西，但是这样排不一定好像比较快，变得没有达到它原本的诉求，就是速度快速。相对的另一种变成理性中的不灵性，还有比方像可预测性，大家都能够预测到，就是在这服务形态，每个服务形态都很类似，在每个地区都是差不多的。那主要就是在要我们反思，在麦当劳的全球化的过程中，它带给我们企业经营的一些影响，好像没有这么的好。那这门课堂上会要我们写读书心得，老师会针对不同科系推荐你不同的书。那我们刚好就是被分配到毕恒达所写的空间，就是性别。这门书里面主要探讨的就是在一个空间里，在环境下，他们其实深深影响着很多不公平、不正义，甚至是就是存在着很多各种不平衡的角色。比方说台北车站的大厅，为什么空间这么大，人潮这么多，却不设桌椅呢？但其实背后的原因，攸关于就是在不同阶级制度下，他们可能反对一些流浪汉的就是在里头驻足，或者是为什么美国的草地上要夜间要洒水，背后其实都隐藏着一种阶级的歧视。那我们大一跟大二年度一结束都会有一个会审，会审主要就是让我们展现一整年某些科目的一些作品，可以让我们审视你这一年来进步了多少，然后去观摩大家的一些作品，然后互相交流。那这是我们大二的一个主题，叫做洋葱。那其实在这一个会审里面，我们最主要学到的就是团队合作。我们商业设计系有两个班，那必须由我和隔壁班一起进行，就是不断的讨论沟通，一起去完成这一大项，就是展览。那会让你学到如何去展场，如何去架构，从无到有制作出这样的一个，如何去表达你各种产品的呈现方式。接下来是我认为读商业设计系会遇到的一些挑战。设计永远有更好，有时候会认为设计到这样子是不是就结束了，是不是就 OK 了，可以了。但其实
说得好听一点，设计是个很在乎细节的一项行业，一项东西。但说难听，它又就有点吹毛求疵，比较钻牛角尖。但真的就是这样子，你今天觉得这样子 OK，但其实它一直都可以有更好、更完美的地方，可以不断的再去修正，所以它并没有说怎样才是最好的。再加上每个人设计是个很主观的东西，有人可能觉得这样子是好，这样子是不好，但就是你必须要从各个非常主观的东西去融合到一个客观的事物上，所以它不，加上时代潮流的影响，就是没有所谓的最好，只有最适合。当下你可能会觉得那没有很好看啊，有什么，就是怎么能够称得上是一个设计呢？但设计是为别人解决问题，为顾客服务。假如说对方需要的是一个这样的东西，那你就必须出适合他的一项设计。那也可能，那也不一定是一个好的，在你眼里不一定是一个很好的设计。设计系的平常的生活作息非常的。这我自己是非常不太规律。那你是否常常看到熬夜通宵看日出？大一可能还没有那么频繁，大二也还好，但是变得说一年比一年递增的，熬夜的时间会一年比一年递增。但其实每个人的状况不一样。如果你做好时间管理规划的话，我觉得你大一还是可以有正常的生活作息，但是多多少少到了大三、大四，熬夜是在所难免的事情。毕竟比较多的是一个 team 的作业。如果大家白天都有忙都有事，那可能还会要利用到晚上进行讨论修改，那可能到凌晨都有可能。所以真的是还蛮常看日出的。那设计系是个非常需要用到电脑的科系，你必须好好的去照顾你的电脑，了解你的电脑。当你电脑发生什么状况的时候，明天又要交作业，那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因为你无法正常运作，那可能会很懊恼、很崩溃。那你也必须常常坐在电脑前，可能腰酸背痛，或是对眼睛非常的不好。像这张就是，某一次可能坐在电脑前，就是已经非常有点崩溃的时候，然后喝着鸡精，那前面就是键盘的样子。晚上可能喝着一杯咖啡，就只有电脑和你陪伴。那设计最重要的还有团队合作，除了与自己系上合作，你未来可能出社会后与各个领域的发。各个领域去合作，所以，沟通要如何学着沟通，非常的重要。那，一个 team，你的组员是你的朋友，你的朋友适不适合当你的组员，适不适合一起工作，这不一定。有人可能适合当朋友，有的人适合当工作伙伴，所以你必须去想好你的一个怎样的作品，你必须找怎样的组员，然后你们要如何的去沟通协调，这些都非常的重要。
那前阵子有非常热门的事，各科系都会被怎么样的话所惹恼。那设计这个行业就是设计还在是一个正还台湾在台湾是一个正在起步中的行业，所以很多状况的话会变成说，如果不了解，就是不了解我们这个领域的话，会不晓得我们为什么做出一个 logo 需要到几千块这么贵。那常会听到说，那这帮我设计一下啊，幼稚园都会，这个也要3000元，这不就是一个圈圈，一个正方形，一个三角形，你不就填个色这样，然后或者是哦，顺便拜托帮我画一下就好。那其实要不要帮别人画这是一回事，你要不要，你钱要收的怎样，那也是你自己的一回事。不过对，如果一件 logo 假如说你收个几百块，对我们这领域的行业是非常的伤，会变成说你会把整个设计业的就是行情给降低了。那在这是行情的部分，那为什么东西要这么贵呢？那其实背后都是我们会先去，假如说设计个 logo 会先去调查这个公司的背景，花个采访问调查可能花个好几天甚至几个礼拜，然后再到不断的可能画个20个 logo 20个草图，然后从中不断的修改，最后只选一个，这过程中非常的繁复，想象不出的繁复和不断的修改复杂，所以花很多的时间，其实得到也就几千块而已，就是背后是看不出的，就是专业的辛苦。但不同领域间也不会去了解不同领域的辛苦的地方，因此我们就是要透过不断的沟通去为帮我们的客户去解释，然后达成大家都平衡的状态。设计业就是那个烧钱的科系，那这是真的。不过平面设计从印一本杂志好了，可能花个600-700块，到一件作品，一张纸，一张大图输出，可能一纸材，你磅数越重，可能就到100块，甚至100多块。那包括你的印刷模式的不同，那价钱也会因此不同。所以你会有时候会觉得一张纸为什么要100多块，就是别的系会这么觉得，这是被坑了啊，还是什么的？但其实就是差在那些材料油墨的差别。虽然我们作业，这些印刷的部分非常贵，还有大一一进去会买材料的话，你也会花比较多的钱。但是看到建筑系或者是工设系他们买这些立体的材料作品，你会觉得说，我们已经是设计领域里面已经算是没有这么贵的一个科系了。他们花的钱，建筑系花的钱是动不动一个作品就可都会破万。所以如果你觉得，当你觉得很烧钱的时候，想一想他们就会比较好一点。那在设计这个领域待了，就读了2年多来，我会觉得其实你为了设计你可能会牺牲了一些东西，比如你玩乐的时间会减少，你的睡眠时间会减少，那可能你黑眼圈会变得很重，然后体力会变得
不太好，甚至腰酸背痛，然后也很烧钱。简单来讲，就是真的是条不归路。那，如果真的想要读设计，必须要考虑清楚你到底适不适合。我觉得你想读设计最重要的就是热情，你有热情才能撑过每一次的难关。因为热情是一个慢慢，非常在一件好作品背后都是非常的不光鲜亮丽，很多可能组员的互相需要透过很多的磨合沟通，背后看不到的辛苦还有疲惫所构成的作品，那还会一直被老师打枪啊，被拒绝，那你要怎么去在这中间，在这疲惫中，在这辛苦中去找到的乐趣，就最重要的是热情，有热情才能撑过去。那除了热情以外，我觉得细心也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不是一个非常有细心的人，但是在设计领域，你就必须把自己 focus 在设计这件事情上，专心专注的去完成这一件事情，那你就必须要非常有细心。冒险精神的话，就是要多尝试。你必须学着去从传统，然后去找出不同的框架与花样。不能就是固步自封，你要多去接触外面一些事情。然后为你的就是增加你的灵感，为你的东西能够注入一些新生命。还有自学也是非常重要的。那像在学校老师教你的绘，不论是绘画技法或是软体，都只是非常浅的一个层面。他会告诉你，诶，有这项技能，有这个操作方式，但是告诉你以后，教上课堂上教你稍微用一下，有更多的时间是你必须去额外的去学习，不然你会变得不熟悉，甚至你可哎，你们不熟悉就会忘记。那自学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当设，哎，你对设计有热情的话，你会想办法创作出更多不同的可能性。那你想要额外的去学习更多的设计方法，或是想要让它呈现更好的状态，那你自然而然就会想要接触了更多东西，去努力的学习。所以真的读设计前要想清楚，否则在成为专业的设计师之前，必须经历一个非常需要挑战的过程。如果你无法撑过这段痛苦的话，建议你还是不要来。那你能够撑过这段苦，并且乐在其中的话，那你就真的很适合。如果觉得付出那么多好像对你没有帮助，甚至觉得到底在干嘛，觉得人生没有意义，觉得荡到谷底，那最后变得不知道是你在玩设计还是设计在玩你，会建议要不要只是来旁听，或者是你额外再学习就好了呢？读设计会不会饿死在街头呢？那我们设计未来，设计这领域其实蛮广的，未来你可以就业，
可以到广告公司、设计公司、动画，还有传播，甚至是影像，你可以去当广告，电影的，甚至你可以去当摄影师，然后当广告公司的 AE 艺术总监、设计总监，然后杂志出版或 CD 唱片这种，甚至是立体的橱窗设计，这些都有可能。你也可以自己创业，从小型的工作室，或是你想当 SOHO 主，在网力架设你自己的一个交易平台网站。那你也可以不一定要专门走就是设计这样的一个形态的工作，你可以自己去开一间咖啡厅或是餐厅，然后结合设计这样的变成一个文创复合式的餐饮业。那像我身边就有人对餐饮很有兴趣，未来就是打算往这方面走。也许你也可以考虑就学，那设计这部分也蛮多人会出国去深造的。像我们学校的话，就研究所只要读一年，是5年一贯课程，那就可以毕业。那可能会想说，设计这么累，到底有没有时间去参加活动呢？那其实我们系上的活动也非常的多，要不要参加对我们来，要不要参加你可以选择。那参加的通常你就是很累，那很累你要去学的去怎么去调试活动与课业之间的平衡。像我们有迎新宿营，是每一年我们和素梅系是姐妹系，然后我们两系合作举办给新生的一项就是营队。然后彰化之夜是也是我们每一年大概在12月圣诞节前后或是当天举办的一项就是系上重要的活动表演。比较特别的走秀，走秀的话是每一班都要出来代表走。那衣服的话，你可以自己做，或是向外借，反正就是你要自己伸出来。那还有其他的，还有唱歌、跳舞之类。合唱的话，也是我们民传的一项传统。那每个系之间会互相比赛，那我们。就是我们系上就是常常也会很认真的去练习准备给大一去参加。创意啦的话，我们会结合一些比较有趣的道具去呈现，就是舞，啦啦舞。然后也是名传一个老传统，每个科系之间会互相就是比赛啊较劲，然后互相观摩，你就可以看见大家就是还都真的就很有创意，还蛮有趣的。那我们设计学院的话，在前年开始主办了第一届的鬼屋。那这鬼屋的话是由我们5个科系所一起联合所举办，那像建筑系的话就会负责展场的一些就是比较大型的立体制作物，那品社的话就是主要就负责道具，我们商社的话会负责化妆的部分，那素梅的话就负责宣传影片宣传。那其实那些活动这么多，主要就是要让我们就是
客运以外之余的一些娱乐，但活动玩这么大，玩这么认真，那你就要在你的课业和时间里面，进行你的平衡分配。常常我们都是挑战自己的极限，挑战自己的体力，所以有时候熬夜可能也是这样子造而来。那这些活动通常大一大二会参加比较多。如果重来一次，我还是会选普通高中吗？我会，很不会后悔选普通高中。应该说，在普通高中，你会学到，你读的是很多各种不同领域的知识，国音数自设这些基本的学科，那这些学科可能对你，你觉得有没有帮助？是读了就忘记了，还是只是算是一种培养气质的方式？那很多人会问我，你会不会后悔没有读技职？那我在普通高中里，你学到的东西，你在之后做设计的话，有些东西其实会变得还蛮有用处，因为设计这门领域是你必须要去向外方发展，不能步步自封，你未来会和很多东西去合作，为各种东西不同的东西去设计，所以当你懂的东西越多，学的东西越广，那你设计出来的东西会更多样化，会更有内涵。那在普通高中让我学到的是一个健全的知识教育，它让我在设计思考方面会有想法，会更多元、更多样，思路会比较广，所以这是我觉得普通高中的优势。让我再选一次的话，我还是会选普通高中。那我会再选一次，会选名传大学吗？应该是不会，因为毕竟当初会比较想要到外县市去学习，那时候会比较想去台北，因为台北对想要读设计的人来说，资源是一个非常充沛的地方。长期会有一些展览，会有一些活动。对设计这领域这一块，就是能够带给我们非常多的灵感，会想要去额外的深造。经验的部分，在2015年的暑假，我参加了台北电影节，那在里面是当外场志工。那当初会参加台北电影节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暑假想要做点事情，然后无意间那时候看到了台北电影节这样子的一个招募志工的活动，那想说哇，这可以边当志工又可以边看电影，多棒啊！对，那其实一进去的话，就真的会让你，忙着当外场的工作人员，那你可以用时数去换你的电影票。那这样一个台北电影节的展览，就是竞赛奖是让只要你具有台湾的国籍或是居留证，你都可以把你的影片拿来台北电影节来参赛。因此你会看到的是，除了台湾本地的
电影或是纪录片之外，你可以看到一些冷门的，比如说菲律宾或是荷兰、西班牙、非洲的某些国家的电影，就是非常的有趣。那这是我们就是一些活动啊，现场会跟给观众玩的一些字卡游戏。那时候就真的看了蛮多的电影。那可能会很多人会觉得，因为影展毕竟这不是一个不算是一个大众形态的一项展览，它不像好莱坞或者是就是好莱坞剧、好莱坞型的商业片，那可能更多的是一些小品类，比较文艺气息的，比较更注重内涵，没有爆破非常精彩的画面，但它就是一个比较不大众的影片，的一些影片。那我自己看的话会觉得，这些影片可能越看越你会有它迷人的地方在，有它的就是会觉得有另类的吸引力。那这在影展那时候也会办，比如说影后座谈会，那这张是那时候《杀手情歌》的导演卡文，那时候留下来为观众 Q&A 和就是签名合照。那导演这菲律宾导演本身就是非常的有创作各种不同媒材的形式。在影展那时候呢，因为是外场的工作人员，所以会遇到一些突发状况。那像你就会去学着怎么去调整危机处理。比如说那时候我们电影节规定开演后的20分钟内不准入场，是绝对不行入场，因为为了维护观影品质。那时候就有一位女性从大老远开车跑来华山特区这样，那就是一直讲求拜托拜托让我们进场，但是我们就是必须保持微笑，然后坚定的不能让他进场，尽管他在怎么样的和我们工作人员求取这项机会，但是还是无法。那会让我印象这么深刻，也是因为在之后去有某次去当天去洗手间的时候遇到那位女性，那我就带她来我们的柜台，说去那。他想看影片导演的海报，这样，那刚好那时候导演带了很多海报，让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在当北影志工之前的2014年的9月那时候，就也。有去当了一下新竹荒野保护协会的新竹海洋影展志工，那时候在某一次的结束下，那在新竹影像博物馆，就有人在外面拿着传单告诉你，你要不要，只是当领演。那时候我们一票志工就是被抓去简单的介绍面试，那也很意外的，就是
真的顺利的去当了灵验。那时候还不知道百日告别是什么，也不知道喂，就是一年后这个影片有这么的有名。那其实林书那时候只知道林书宇导演拍的片，然后可能听说石头会去现场拍摄，因此我们就是还蛮高兴蛮期待看到本人到现场。不过后来是不是石头到现场，但是也因为那一次我第一次接触到这么专业的一项拍片团队在眼前在你操作，就觉得还蛮奇妙的。然后你会看到化妆师演员的经纪人在那边，然后他们每个步骤每个细节真的看到他们敬业的表现，你就会觉得好想拍片。那这会让我这一段就是当你演的过程，我会觉得还蛮奇妙的，觉得机遇可遇不可求。因为参加新竹海洋影展，然后就当了百日告别的灵演，会觉得每一段事件的起承转合来龙去脉都有，就是未来都有它可能发展的地方。你今天做的这件事情可能影响着你未来，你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我不知道今天走在斑马路走在一个交叉路口，你左转遇到的未来你会带给你什么惊喜，那你不知道。所以我觉得就是多去尝试，多不要敞开心胸的去接触各种事情，然后你就会发现还蛮有趣的东西都会等着你来。那这也是百日告别有在台北电影节上映，那时候也是真的有看到当下的演员。那其实那时候北影可以看到的，就是一个好处是可以看到演员，真的看到导演，看到一些影评人，那还蛮有趣的。最后我想带给各位的心得与收获，那我上了大学自我管理非常重要，你会接触到各种不同的娱乐甚至乐趣。那很多在你升大学前无法做的事情，没有时间去学的，没有机会去完成的，到了大学只要有心都有可能完成。大学是一个跟高中相比相对自由的一个环境，是没有限制的一个环境，那你必须去主动的去好好规划你大学的生活。那在自由的同时，相对诱惑也非常的多，你要怎么在诱惑的让你玩乐的中和你学习中去平衡，也是一项的考验。因此不管是你要玩，你要做正事，你要学习，都必须去好好经营自己的大学生活，好好的调理你自己，才不会冤枉这大学四年非常自由的时光。同理心也是我认为不管是在生活中还是设计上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那在大学你见识到各种不同背景、各种不同领域、地区甚至国家的人，那大家彼此的价值观和想法一定都不一样。你可能会认为为什么就是大家看待一件事情
会有这样子的想法。那这时候你可以选择站在对方的立场想，想说到底他背后是什么原因去造成他有这样子的一个解读和认知。尽管你不一定要去接受他，但就是多多设身处地的站在不同人的背景和位置去看待一件事情，你会发现很多事情都是一体两面的，没有绝对的对错。对，那你在设计上面也是非常注重同理心。你必须有同理心才能去了解就是大众在想什么，你的顾客在想什么，你要怎么出设计一件作品是能够符合别人的需求，符合大众的需求，真的能够做出感人的作品。在一件有用的作品背后也是非常的能够使人开心，让人着迷，让人感动，所以觉得同理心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课题。那无论你的过去发生什么事，带给你什么影响，又或者你希望你未来成为一个怎样的人，想要接触怎样的一个环境，那最重要的就是活在当下。不论过去的点点滴滴造就的是现在的你，那你想要让未来过得更好，那的当下每一刻都是影响着你的未来。所以现在这当下才是最重要的，你必须认真的去经营好自己，然后真的在当下认真的去看待每一时间每一刻，然后自己的未来是由自己决定，也是由自己去定义。那在讲座的最后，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位作家沃许所说的一句话：你若想得到这个世界最好的东西，先得让世界看到最好的你。就像是每个人在不同阶段、不同人生、不同年龄，你想要的东西的排序一定不一样。那在你那个阶段、那个状态，你想要的那个东西，那你就必须要把自己定位在那样子的身份，甚至是状态，才能够就是真心，有动力的去达成你想要的事，就是维持好自己的最佳状态。让把自己变得更好，那自然而然你想要的东西，你想要的事情也会就是促使你更积极、更努力的去达成。谢谢大家收看我的 IOH 讲座。